早上我7点起来啊，下去拿羊奶的时候啊，我是帮调查局的那个开门的。听到这句话，法务部长蔡清祥脸立刻沉下来，因为国民党立委吴怡丁原本在质询法案内容，突然话锋一转，自曝高雄住家遭到搜索，非经立法院许可，不得逮捕或拘禁，这算是拘禁吗？不是，这绝对不是所谓的拘禁。质疑自己遭到拘禁，但吴怡丁住处遭到搜索，其实是和这件事有关联。今年8月，高价依财股康友爆出炒股掏空案，而背后股东一看才发现，光吴怡丁2019年财产申报就持股419张康友股票，投资金额大约1.14亿。2018年康友股价高点538块时，吴怡丁持股市值高达2.25亿元。而吴怡丁的家人持股更多，弟弟吴玉展名下就有1215张，妹妹吴怡丽则是759张，名列康友前10大股东。虽然因为炒股掏空案遭到搜索，但吴怡丁也喊冤是乌龙。其实也有点乌龙啦，他那个搜索票上面的住址确实是我住的地方，可是上面的名字其实不是我本人。我们当初确实持股，也是有持股，所以可能也就成为了侦办的对象之一。强调明指是要找妹妹，却找到自己家，但把涉及案件搬上国会殿堂质询，吴怡丁也被质疑嘴巴上说没施压，政治小动作倒是很多。这是先打预防针，消毒洗白吗？老实说，我不想施压，在委会质询，单纯是我自己想爆料啦。重申绝对没有施压，但掏空案爆发，11000股民血本无归，到立法院陈情，不见吴怡丁出面协助，如今却在检调调查阶段突然自曝遭到搜索，难怪外界会认为动机不单纯，甚至下一波被重点追查的对象是谁？是曾经持股千张的弟弟，还是父亲？也成为政坛和司法界焦点。三立新闻王大梦周凯 NC 小组台北报道。我们台湾高素质的医疗服务卖到东南亚，卖到全世界，那是提升我们医疗人员的所得。今年3月，吴怡丁在立法院国事论坛现场大谈台湾医疗应该如何行销发大财。不过，列在司法委员会的吴怡丁对于远距医疗议题很关心。怪的是，吴怡丁曾大量持有日前爆出掏空案的康友 KY， 这档就是医疗生技股，种种巧合让小股民很困惑。400多张想要在康友里面当大股东，不容易哦，不容易。里面持有成分的上千张的很多啊，我相信是有。没有他这么大一笔资金，他怎么挪移？提到被康友坑杀往事，自救会成员还在想办法把钱要回来。看看吴怡丁3姐弟持有的康友将近2400张，进一步检视持有股票的时机点。2019年11月，吴怡丁申报419张康友股票，弟妹更名列康友公布的10大股东名单。直到2020年6月，吴怡丁姐弟从10大股东除名，已经卖掉股票。直到8月，吴怡丁申报的康友股票从419张变成43张，只剩1/10。但就在8月份爆发掏空案，让股票变成壁纸。在出事之前的话，假设你就把它卖光光，或是大幅减码的，那些人是一定会知道内情。立委他的这个兄弟姐妹们，可能在整个康友的进出上面，让检调怀疑说他们可能知道其中的内情。再看看吴怡丁的妹妹吴怡丽，担任普大应用材料股份有限公司董事长，弟弟吴玉展担任世恩投资股份有限公司董事长，都疑似卷入康友炒股案。检调发动第3波行动，依违反证交法操纵股价罪搜索，并约谈父亲吴光训3人，要查明掏空案与炒股案有没有对价关系。35陈明新闻者台报道。